吴亦凡、Baby 等人一起合作经营的潮流品牌店终于营业了。这是一档全新的节目，一共有五个嘉宾将在日本展开一段经营潮流店的旅程。在前几期中，他们经过了进货、整理店铺、试营业的过程，终于进入营业当中。因为大家一起齐心协力地完成任务，一切进程还是很顺利的。除了开店的环节之外，五个人聚在一起吃火锅是最有趣的。因为潘玮柏和吴亦凡很能吃，经常就变成大型吃播现场了。这一次吴亦凡确实令人惊艳，本以为他作为一个流量小生可能会存在很多问题，但没想到他面面俱到，不仅把店里安排得很好，对每个成员都很照顾，在吃火锅的时候还主动给 Baby 加菜。但是 Baby 脱口而出的两个字教养是装不出来的。 Baby 看到吴亦凡给自己加菜，立马说谢谢，脸上也露出了笑容。吴亦凡作为主理人，很多人觉得他应该承担更多的责任，但是在 Baby 眼中，他们是一个团队，吴亦凡帮助了自己就应该感谢他，而不是觉得理所当然。虽然只是一声简单的谢谢，却是 Baby 高素质和高教养的体现，这是从小养成的，压根儿不可能装出来。你们喜欢五个人组成的小团队吗？